像这种磨剑啊，你看这剑上面不是有这么多面吗？对，它要有讲究手感，按在这个位置，手这个位置不要碰到磨石啊，到时候按在这个位置，这样磨，一个面一个面磨，就是说剑磨出来的话，它能起到一个镜面的效果和锐利嘛，你要把它磨出来。哎，为什么你们用水？增加点磨削力的，不然的话干磨的话不对的，磨不出那种效果。中国有句成语叫10年磨一剑，就是说像这个10年磨一剑。对，就是形容这个磨剑的时间会很长。虽然说10年磨一剑有点夸张啊，但是呢，磨一把好剑个把月，有时候还是需要的。所以才会有那种10年磨一剑的那种感觉跟感慨的。走，阿雷，去让你感受一下龙泉剑上面的这种纹饰雕刻。我在这个剑上面啊，剑上面专门贴了这些龙凤的一些图案。很像画画。对，因为你现在还不会画嘛，我贴着，你顺着这个线条，线条进行刻就可以。哦，有很多。对，每个刻的工具，每个点啊，转弯的这个工具会不一样。对，有的。你看，先用这根。一般你用这个。对，那走线条的用这根，你看上面的线条，刻的时候，你可以稳一点，别把手砸进去啊。It's like incredible, and then the scabbard with all of the little drawings of the dragon and the phoenix. It's beautiful. 不要刻这么下去，你看你有些刻的深浅都不一样，这个要多练习。你看到没有？深深浅浅啊，你这些地方深，有些地方浅啊，对吧？那你要多练习，不是一会儿就能好的。不过还算可以了。